共和党党内辩论第三局开打。美国共和党候选人进入了由 CNBC 主办第三次电视辩论的擂台。此次最大挑战是要确定退休医生卡森在说明单一税时绝对不会睡着。而这次共和党电视辩论的最大赢家毋庸置疑属于佛州议员马克·卢比欧。这次电视辩论的爆点是杰布·布希质疑卢比欧的议会缺席记录，而卢比欧却是轻松躲开，还反过来攻击主流媒体，说他们是希拉蕊的超级政治行动委员会。而德州议员泰德·克鲁斯也吸引到媒体的青睐。杰布·布希除了挖痛给自己跳、搞砸回击卢比欧的机会外，还承诺要给愿意减少开支的民主党党员一人一个吻。而上一回电视辩论的赢家、前 HP 董事长兼 CEO 的费奥利娜说，她有在练习改进她的笑容哦，她应该要先改进她的政见才对吧。令人惊讶的是，大嘴巴川普攻击曾任控股公司雷曼兄弟董事会成员的俄亥俄州州长卡西奇。当然，川普也不忘记酸卡西奇只能站在最角落的位置。大部分的候选人也都理所当然的把希拉蕊当作头号公敌。那乡民们就舒服的坐在电视机面前，等待明年二月的初选大会战吧。